最近链锯人的磊杰与我的英雄学院的爆豪之间突然掀起了一场越演越烈的粉丝战。自从链锯人剧场版在全球上映后，有人发了一则推文，提到两人能力的相似点，结果网络瞬间炸开。一开始大家只是单纯在比较谁的爆炸更强，两边粉丝互呛几句就算了，但没多久事情就完全失控。先是动画师制作了一段短片，内容是爆豪秒杀磊杰，接着另一位创作者不甘示弱，推出反转版本，这次换磊杰一招打败爆豪。接下来网络上涌出一堆恶搞图、同人会和迷因，甚至还有人做出极具争议的作品，让整个社群都炸锅。而最夸张的是，连 Crank Row 都趁机蹭热度，用这场混战来宣传自家的模型商品。